中国经济是一片大海，而不是一个小池塘。大海啊，有风平浪静之时，也有疯狂宇宙之时。没有疯狂宇宙，那就不是大海了。狂风骤雨可以掀翻小池塘，但不能掀翻大海。经历了无数次狂风骤雨，大海依旧在哪儿？经历了5000多年的艰难困苦，中国依旧在哪儿？面向未来，中国将永远在这儿。一花独放不是春，百花齐放春满园。各国都应该努力改进自己的营商环境，解决自身存在的问题，不能啊总是粉饰自己，指责他人，不能像手电筒那样啊只照他人不照自己。在经济全球化深入发展的今天，弱肉强食、赢者通吃是一条越走越窄的死胡同。包容普惠、互利共赢才是越走越宽的人间正道。